七文地音，有字五音，林音道赵鸡丁立秦熊，刹那间气魂之息，说话上天之道，带来万气流泄，真空之态究竟。世界异物，信风迎天，迎以风之行，一力传声，宛若真人，可惜。石骨夕阳，风行难行兄弟，出人溃散。真空之内，神风也无所应随。